传统旅行啊，我们一般的认知啊，就是景点很多，行程多，然后呢，非常的一个紧凑。所以城市散步呢，和传统旅行的比较，我个人的认为呢，有三个的部分：步调、观察和深度是跟传统旅行很不一样的。那为什么呢？当我们在做行走的时候，那有人说我们的双腿就是一个自由的11号公车。好，随招，好，随停。那你可以想要到的地方呢，对这个地方有兴趣的，你就可以慢慢的、仔细的去做一个的品尝。那观察呢，当我们行走的速度慢下来的时候，我觉得我们的心也跟着也慢下来的。所以当我们的观察的角度不同的时候呢，我们的体验这座城市的感受，我们也会很不同。那也有一句话是这样说，当我们的眼睛的看法不一样的时候，对整个是应该说整个环境周遭其实都是一样的。那借由不同的角度去看的时候，其实我们所观察的角度也就跟着不一样的。好，那再来，我觉得深度呢，深度呢，其实在一个地方当我们停留的很久的时候，其实我可以慢慢的仔细去了解这栋建筑物的背后，或是这边的路名，还有一个商店的名称，其实它后面都有一些不同的故事还有意涵在这边。所以当我们在城市散步的时候，我们可以跟当地人呢，在地人去做互动，一些的了解，甚至会有一些的启发。我想这是跟传统旅行有很大的一个的不一样。